欢迎收看和订阅慧眼育才。难以置信，股神巴菲特他居然扔了将近10亿美元，重仓杀进了房地产。你没听错，不是科技股，不是 AI， 而是过去2年人人嫌弃、媒体天天唱衰的房地产。是不是很震撼？更离谱的是，这可不是小打小闹的1个亿，而是实打实的10亿美元。大家都还在盯着美联储加不加息、降不降息，结果巴菲特已经悄悄抄底。问题来了，为什么是房地产？难道2026年最大的风口已经被他提前锁定？这背后又释放了什么信号？今天我们就来扒一扒。咱们先来看看巴菲特到底买了什么。根据最新的 13F 季度持仓文件，他旗下的伯克希尔哈撒韦公司在2025年第2季度搞了个大动作。第一笔，他买了莱纳建筑公司，英文叫 Lennar， 代码是 LEN， 一下子买了705万股，光是这笔投资市值就差不多 7.8 亿美元了。第二笔，他又买了霍顿房屋公司，英文叫 DR Horton， 代码是 DHI， 买了148.5万股，市值也高达 1.9 亿美元左右。你把这2笔加起来，总共差不多就是10亿美元。这个数字简直让人难以置信。你们要知道，这可不是那些搞短线投机的小散户或者对冲基金。巴菲特向来以稳健、保守著称，他的投资风格就像他最爱喝的可口可乐一样，经久不变。他宁可让伯克希尔账上躺着几千亿的现金，哪怕是被人嘲笑他不懂科技，错过了多少风口，他也不会轻易乱花1分钱。但这一次，他直接把这么大一笔钱毫不犹豫地砸进了房地产行业，而且还是在所有人都对这个行业避之不及、看衰得不得了的时候。这就是巴菲特的经典操作，也是他最出名的一句格言：别人恐惧时，我贪婪。当市场上充满了悲观情绪，所有人都觉得房地产是烫手山芋的时候，他却看到了别人看不到的价值。消息一出来，整个华尔街都跟炸了锅一样，所有人都傻眼了，因为大家都太清楚了，巴菲特一旦出手，那可不是随便买着玩玩的，这背后一定代表着他对未来几年某个大的方向、大的风口的判断。那咱们就来深扒一下，为什么巴菲特敢在这么冷的市场里砸下这10亿美元？他到底看到了哪些我们没注意到的逻辑？首先，第一个原因，我觉得最核心的就是住房的刚性需求，这个缺口实在是太大了。你们可能不知道，美国每年新增的家庭数量大概在120万到150万之间，而过去这几年，新房的供应量一直都跟不上，导致整个美国的新房缺口现在已经接近400万套了。这是个什么概念？这就意味着，哪怕经济再困难，哪怕大家的日子再难过，住房这种最基本的生存需求，它也不会凭空消失。只要某个关键的阀门一松动，比如利率一降下来，那些被压抑的需求就会像洪水一样，立刻被释放出来。所以从长期来看，住房需求是实打实存在的，这是巴菲特投资的第一个基石。第二个逻辑，也是最关键的，就是降息周期。美联储在2025年终于要开始降息了。咱们可以看一个数据，30年期的房贷利率之前最高的时候飙到了 7.8%， 现在已经降到了 6.1%。你们可能觉得这点降幅不算什么，但对于买房的人来说，这可太重要了。利率一降，意味着每个月的房贷月供便宜了，买房的成本就大大降低了，这就直接刺激了购房需求。数据已经说明了一切。2025年6月，美国新屋销售同比大涨了 23.8%， 看到了吗？这就是趋势。巴菲特赌的就是这个降息周期带来的房地产复苏，他比所有人都更早地看到了这一点，并且果断下注。第三个逻辑是估值，咱们可以看看他买的这2家公司，莱纳建筑的市盈率大概在10倍左右，霍顿房屋的市盈率也就12倍左右，这个估值水平简直跟2008年金融危机那时候差不多了，简直就是白菜价。更关键的是，这2家公司的负债率都特别低，只有 30% 到 40%， 比行业平均水平低得多。换句话说，这2家公司就是典型的好公司，低价格还特别稳健。对于巴菲特这种价值投资者来说，这就是典型的捡到宝了，他买的特别安心，不用担心这些公司因为负债太高而倒闭。第四个逻辑是龙头企业的护城河，莱纳和霍顿这2家公司都是全美排名前2名的住宅建造商，他们手里有大量的土地储备，有成熟的供应链，有强大的品牌影响力。在行业不好的时候，很多小公司可能会撑不下去，甚至倒闭，但这些巨头反而能趁机整合资源，抢占市场份额，
最终在行业洗牌后变得更强大。这就像咱们生活中一样，风浪越大，航母反而越稳。还有一个逻辑是房地产的抗通胀属性，房子是实物资产，你们都知道，通胀越高，实物资产的价格就越容易上涨。盖房子的成本，比如建筑材料、人工费，都会随着通胀而上涨，最终这些成本都会转嫁到房价上。所以，对于房地产龙头公司来说，房子本身就是一种天然的护身符，能够有效对冲通胀带来的风险。可能很多人都觉得，巴菲特就只懂可口可乐和苹果这些消费和科技股，他对房地产肯定不熟。如果这么想，那可就大错特错了。他和房地产的渊源可深了，这次出手绝对不是他头脑一热。咱们回顾一下历史，早在1988年到2000年，他就重仓买入了美国最大的房贷机构房地美，整整持有了12年，最终赚了8.5倍的巨额回报。然后又非常敏锐的在房地产泡沫破裂之前，果断清仓，完美的逃顶了。后来在2015年，他又买了房地产信托基金，这个消息一传出来，当天这支基金的股价就暴涨了 17%。再近一点，在2023年，巴菲特就已经花了8亿美元买了霍顿、NVR 和莱纳这3家公司的股票，提前布局了。所以你看，巴菲特绝对不是一个新手，他对房地产市场有着非常深刻的研究和理解。这次的10亿美元只不过是他又一次的加仓，这说明一个问题，他觉得现在这个阶段赔率极高，风险很小，非常值得大举压注。巴菲特这次买房企其实不只是他个人的一个投资选择，更是对整个美股市场，甚至对我们普通人发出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信号。第一个信号就是资金正在悄悄的转向。过去2年，所有人的钱都跑去科技股、AI 股了，结果这些板块的估值已经高得吓人了，简直就是天价。反倒是房地产、传统制造业这些板块被严重低估。巴菲特这一买，相当于用他自己的行动告诉大家，风向在变了，大家别光盯着热门的，那些被冷落的，可能才是真正的机会。第二个信号是利率周期的拐点到了，美联储的降息已经开始了，而房地产是所有板块里对利率最敏感的一个。你想想看，一旦利率下降，房贷成本降低，销量提升，公司的盈利就会跟着上涨。与此同时，因为市场的悲观情绪，这些公司的估值又很低，所以当盈利提升和估值修复这2个因素叠加在一起的时候，就是所谓的戴维斯双击，股价就会迎来一波巨大的上涨。第三个信号是资产配置的重组。巴菲特这段时间明显在减持苹果这样的科技股，同时却在大力加仓保险、医疗、钢铁和房地产这些行业，这说明他看好的是那些有硬资产加稳定现金流的赛道，而不是那些纯粹靠概念和泡沫吹起来的高估值行业。他是在告诉大家，未来赚钱的方式可能要从虚拟资产转向那些实实在在的能产生现金流的资产了。聊了这么多，你可能最想问我一个问题，房地产真的会是2026年最大的风口吗？从我们刚才分析的这些逻辑来看，我觉得答案很可能是肯定的。原因有3个。第一，住房的缺口还在，这个最基础的需求是长期存在的，不会消失。第二，利率还在持续下行，这会减轻购房者的压力，让房地产的交易量重新回升。第三，市场的资金正在重新配置，那些被低估的硬资产，相比起高估值的科技股，对资金的吸引力会越来越大。所以，巴菲特这次的操作，等于是在提前锁定这波复苏的红利。他看到了别人还在盯着脚下的1亩3分地，而他已经把目光投向了遥远的未来。看到这里，你可能会想，巴菲特是巴菲特，我们是普通人，他可以砸10亿美元，我们可没那么多钱，那我们能怎么做呢？我们当然不可能1比1的照搬他的操作，但是我们可以借鉴他的思维方式和投资思路。第一点，也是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少盯热点，多看冷门，别天天追着 AI、芯片这些已经被炒烂了的题材。你就算现在冲进去，也大概率是当了接盘侠。相反，你应该去看看那些估值很低、被市场冷落，但其实有真实需求、有价值的行业，就像巴菲特一样，在别人恐惧的时候，勇敢的去贪婪。第二点是跟随利率周期，这个非常重要。降息周期通常会利好房地产、金融以及那些耐用品行业，比如汽车、家电等等。如果你能提前布局，在降息的初期就卡好位置，那么胜算就会大很多。第三点也是为了稳妥起见，要分散配置。我们不能像巴菲特一样，一下子买几百万股，
但我们可以通过其他方式来参与，比如你可以买房地产相关的 ETF， 或者房地产信托基金 REITs， 这样可以有效地降低风险，又能搭上这个风口。聊到这里，我觉得巴菲特这10亿美元的动作，其实是在给我们所有人都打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信号。这个信号就是，当别人害怕的时候，他敢于重仓；当别人还盯着旧的热点，追逐那些虚高的泡沫时，他已经在不动声色地布局未来。2026年的风口很可能就是房地产，到时候问题不在于机会来不来，而是在于你是不是已经提前站好位置了。我想告诉你们，在未来的几年，财富的转移不会停止，每一次大的经济周期都会伴随着财富的重新分配。关键是，你是眼睁睁地看着别人赚钱，还是能跟着股神的眼光，抓住属于自己的那一份机会？这个问题值得我们每一个人深思。如果你觉得今天的视频对你有所启发，可以点赞并分享给你需要的朋友，也可以订阅我的频道。我会定期为你带来最深度、最前沿的金融解读，帮助你在这个充满挑战的时代，守护并增值你的财富。我是慧眼育财，专注全球财富趋势与认知升级。感谢您的订阅，我们下期再见。